以再抽几年？不要这样子，快3年，快3年。抽来吸气，听得到吗？听起来还算正常。听一下这位同学的。听一下你的。来吸气，在喘。听一下后面。我们是有医师执照，帮你省250。每天早上都有烟弹吗？对，有一点弹音啊，对，有一点。弹什么歌？它就是呼吸的时候会有那个痰在里面，早上起来都黄痰。痰就是因为你吸那个烟进去在肺里面，肺会有纤毛运动把它排出来，所以每天早上起来就会有烟痰。你会不会被烟卡住？还好，早上没那么严重。那你给他打几分？ 80。还可以再抽几年？不要这样子，你爸爸妈妈有。